提及周润发，整个香港无人不知。他是国家一级演员，塑造了无数个令人难忘的荧幕形象。无论是放荡不羁、有情有义的小马哥，还是气场十足、百战百胜的赌神高进，都是无人可超越的角色。他因没有明星架子，时常关注香港民情，被港媒称为香港之子，更是决定百年之后将自己56亿的财产捐给慈善机构。但是这样伟大而无私的演员，年轻时却为爱疯狂，不惜服药，差点离开人世。今天我们就来讲讲性情中人周润发。1955年，周润发出生于香港南丫岛，有个乳名叫细狗，父亲是位出海打鱼的船员，常年漂泊在海上，母亲则种菜养鸡，经常到别人家里帮佣。童年时因父亲好赌，经常输掉家里的钱，因此周润发从小就厌恶赌博。但命运就是这么讽刺，长大后他竟成为曾经自己最讨厌的赌神。周润发读到中学时，父亲积劳成疾，一病不起，家里再也没有能力供他继续上学了。于是周润发开始做临时工赚钱养家，电子厂童工、酒店服务员、邮差等各种各样的工作，只要能赚钱他什么都干。这几年里他一直生活在社会底层，人生也是一片迷茫。他经常在想什么时候会有出头之日。18岁时，周润发被朋友叫去参加无线训练班的招生，因为不用交学费还能给点钱，于是他就跟着去试了试。令人没想到的是，他被香港话剧之父钟景辉看上了，并且成功进入了无线第三期艺员训练班。和他同班的有吴孟达、任达华、郑少秋等。周润发顺利毕业后，和无线电签了一份10几年的合约，便开始了自己的演员生涯。他像其他演员一样，从龙套到配角，被导演骂到祖宗18代，但周润发早就免疫了。毕竟早期的工作经历比这要惨得多。经过2年的打磨，周润发很快就从绿叶中脱颖而出，被公司提携主演了电视剧《狂潮》。这部长达100多集的剧让他收获颇丰，不仅迎来了事业的新潮，还与剧中对戏的妙千人暗生情愫，走到了一起。随后他和郑裕玲相继推出《网中人》《火凤凰》《鳄鱼潭》等，两人成为了香港经典的荧幕情侣之一。而在戏外，他与妙千人的感情因无法沟通而分开了。可没过多久，周润发与陈玉莲在大亨剧组相遇。陈玉莲在剧中饰演周润发的秘书，周润发也被她的美丽打动，两人将戏里的感情延伸到了戏外。这次周润发彻底陷入了爱河，恋爱中两人依旧认真发展着事业，陈玉莲成为了金庸最喜欢的小龙女，而周润发也因《上海滩》中许文强一角彻底火遍了两岸三地。他饰演的许文强集矛盾、忧郁、冷酷于一身，瞬间吸粉无数，成为了当时的无线一哥。但所谓树大招风，他和陈玉莲的恋情没过多久就被曝光了，女方的演艺事业遭到严重打击，被公司雪藏。陈玉莲却说，周先生是我的初恋情人，我想好好跟他在一起。为了坚守自己的爱情，他甘愿当起了周润发的贤内助。可在两人相恋的第5个年头，陈玉莲却突然向周润发提出了分手。周润发一时受不了这份打击，于是深夜他将洗洁精伴着消毒液喝了下去。随后报警中心接到电话，一位周姓男子被送往了医院进行抢救，幸运的是他没有生命危险，但仍需要留院观察。陈玉莲照顾到他出院就彻底离开了。2个月后，一个爆炸新闻轰动了整个香港，周润发和于安安闪婚了。这个消息来得很突然，没有任何预热，尽管婚礼很匆忙，但还是非常奢侈豪华的。婚后两人的矛盾渐渐浮出水面，仅过了9个月就离婚了。他们这段婚姻更像是赌气。离婚后的周润发原本如日中天的事业一落千丈，凡是他主演的电影都卖不了座，赔的投资人连裤衩都不剩，因此他获得了一个票房毒药的称号。周润发用了很长一段时间来恢复自己，不再盲目接戏。好在老天并没有抛弃他，周润发终于等来了属于自己的角色小马哥。他得知吴宇森导演要拍《英雄本色》后，便主动自降片酬，甚至不要片酬才换来一个角色。影片上映后，周润发饰演的小马哥十分精彩，本来是男三号的他直接把狄龙和张国荣给压了下去。电影里他借小马哥之口说的经典台词，更像是他自己想表达的心声。我等了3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我要争一口气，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我一定要拿回来。此片一举打破了香港电影票房纪录，开创了香港黑帮英雄片的电影潮流。就这样被称为票房毒药的周润发拿到了自己的第一个金像影帝。把
颁奖晚会上，他一身便装，毫无准备地获得了金像奖，以至于获奖感言都是哽咽的。等了三届，点解今晚等我冇心理准备，同埋最尾嘅时候出嚟得到呢个奖？即系在发布获奖感言后，他又宣布了一个重大消息：6月5号，他将与女友陈慧莲结婚。这个未婚妻与曾经最爱的陈玉莲只差了一个字，是来自新加坡的富家女。两人恋爱前并不知道彼此，只是单纯的喜欢才走到了一起。婚后学过工商管理的陈慧莲成了周润发的贤内助，不管是家务、生活还是事业，她都操持得井井有条。可以不夸张地说，周润发能成为国际巨星，少不了陈慧莲背后的默默付出。由票房毒药华丽转身后，成为票房保障的周润发片约蜂拥而至，他一口气拍了11部电影。在香港电影年度票房榜前15名中，一人拿下了8个名次，更是将1987年变成了周润发年。其中《秋天的童话》《龙虎风云》《监狱风云》3部电影同时提名影帝，三个各不相同的角色自相角逐，最后以《龙虎风云》中高秋一角胜出。美国电影协会也因此片授予他亚洲最杰出演员奖，正是应了那句我狠起来连自己的影帝都抢。后来与王晶导演合作的《赌神》系列再次大获成功，从小对赌博痛恨的周润发居然凭借那个梳着大背头爱吃巧克力的高进，塑造了一代赌神的经典形象，开创了香港赌片系列的里程碑。最火的时候，周润发被称为神仙发，香港大妈们每次打牌前都要拜一拜高进，以保佑自己可以赢钱。此时周润发的一位好友吴孟达也从赌博中脱身，并凭借《天若有情》夺得了最佳男配角奖。他感谢导演时才得知是周润发大力推荐他来演的，原来吴孟达曾经向周润发借钱还赌债，周润发不但没借，还让他自己解决，因此吴孟达一直怀恨在心。而周润发一有机会就向导演推荐吴孟达，帮助他脱离困境。这时吴孟达终于了解到了周润发的苦心，后来我自己领悟到了，是他是不想再帮我，免得我有一种依赖性，是就是以后有什么事啊他都会在，有困难的找他。后来我自己领悟到，不是他告诉我。正如吴孟达所说，我当年有多恨他，现在就有多感谢他。如今大叔也是一代人心中永远的黄金配角，而年过60的周润发经过岁月的洗礼，早已褪去了一口气买6台豪车的暴发户气质，他变得平和通透，经常坐地铁挤公交亲自买菜，遇到要合照的粉丝也都一一答应，还亲自拿着手机自拍，这样的发哥怎能不让人去喜爱。而发哥为了避免妻子遭受生育带来的危险和痛苦，宁愿决定不要孩子，他和妻子也决定百年之后将自己56亿的资产全部捐给慈善机构，来帮助那些更加需要帮助的人。身为香港之子，他是第一个被写进香港中学教科书的演员，也唯有周润发承担得起这份殊荣。好了，以上就是我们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如果有想了解的人物和故事，欢迎评论区留言，让我们下期再见，拜拜。你有很多事放不下，做人要潇洒一点，轻轻的我走了，正如我轻轻的来，挥一挥衣袖，不带走一片云彩。废话